好，还要带您关心台风的最新动态。青台杨柳是否登陆台湾？气象署表示，关键时刻就在11号之后，要看太平洋高压的强弱而定。那么气象专家林德恩指出，目前呢，杨柳台风的路径是持续南修，台风中心有机会在宜兰还有花莲地区来登陆。气象署就预测了，在未来120小时，台风暴风侵袭几率可以看到，在宜兰县是高达了62%，不排除最快周二发布海警，甚至有可能发布陆警。周末阳光露脸，把握好天气得快了，因为接下来杨柳台风的路径如何发展，周一就是关键。明天之后关键期就是当台风到了琉球附近海面这个区域的时候，如果说太平洋高压势力比较强的话，有利于它比较偏西；太平洋高压势力比较弱的话，有利于它比较偏西北西。各国预测台风路径曝光，气象应用推广基金会根据最新欧洲模式系集模拟路径，周三、周四杨柳台风就会通过北台湾。特别要注意的是，台风在接近台湾前，逐渐进入垂直风切大的环境，路径如果越偏南，台风的强度较能维持，威胁也越大。气象专家林德恩也预测，杨柳台风中心有机会在宜花地区登陆。以未来120小时台风暴风侵袭几率的预测来看，宜兰县就高达62%，周二发布海警的机会大增，甚至紧接着发布陆警。气象粉专观气象看天气，研判杨柳台风的强度十分接近中度台风，结构非常的扎实，特别要注意到风的影响跟浪的影响。但是它附近的环流相对是比较松散，引进过来的水应该是属于间接性的阵雨形态。气象署表示，未来台风无论走哪条路径，对台湾都有影响，防台的工作刻不容缓。记者林一星台北报道。